欢迎收听9月22号的迦南之声，我是世界牧师平安。我们今天要一起来分享以斯拉记的第5章，重建圣殿的时机。在面对重建圣殿的危机当中，以色列人他们如何在等待，不断的等待，还是在等待的这一段漫漫长路当中，走到了今天的光景。我们要来看今天 RPG 祷告的经文，传道书9章11节。我又转念，见日光之下，快跑的未必能赢，力战的未必得胜，智慧的未必得粮食，明哲的未必得资财，灵巧的未必得喜悦，所临到众人的是在乎当时的机会。有许多的人真的是如传道书所说的，有许多的背景、能力、资源、智慧或是聪明，但是好像就是没有那个时机让我们来经历我心中所等待已久还没等到的想要实现的愿望。我心中不断在练习，甚至我实践在我生活当中，盼望我透过努力练习来得到的那个结果。甚至我一直在预备自己，我渴望拥有一段关系。这样的时机，在日光之下，在这个传道书的作者的观察当中，他说我们有什么样的条件，有什么样的预备，如果没有那个时机，还真的是虚空的虚空。但是若是我们领受了这个时机，这一段的等待就不是虚空的了。甚至在这段等待的当中，我们要经历这位日光之上，这位永恒的创造主，他让我们明白在其中的奥秘。一位冠军运动员在2008北京奥运赛事的时候，呼声很高，非常有可能在运动赛事中得到第1名，奥运金牌。然而就在比赛开始的时候，他说这叫做毁灭性时刻。原来非常有可能得到奥运金牌第1名的他，竟然就跌坐在地上，经历了那个怎么办？完蛋了，结束了，没有了。这种好运不会在我的身上。就在那个时候，一句上帝的话语改变了他的生命。当他跌坐在地上的时候，他听见了一个声音，告诉他，但你还在这里。他说在那一刻，上帝提醒他说，失败，或者是苦无机会，或者是还在等待，正在试着击垮你，但是你仍然在这里，在上帝的同在里。这句话带给他极大的力量。还在这里，表达我仍然相信我所等待的，表达我没有放弃。如果这个是从上帝来的，他的应许不会落空。然而我们在这个上帝应许的道路上面，我们在哪里呢？今天的经文让我们看到，从以斯拉记一开始，波斯帝国塞鲁士他领受这个被感动、被激励，要让以色列人回到耶路撒冷重建圣殿的这个心意，在过去今天这段经文的
往前推，大概有16年的时间，好像已经停下来了，好像已经没有了，好像已经没有希望了。可是在今天的经文却让我们看到重建耶路撒冷圣殿的工程，直到波斯皇帝大流士，也就是大利乌统治的第2年，似乎又开始启动了。而且在这启动的当中，他们寻求一个在政策上面正确的做法，就是他们上奏，因为他们要继续建造的时候，看起来好像是一个不合法的，所以他们决定他们要来上奏这大流士皇帝，来得到他的同意，得到他的许可。所以在第5章的经文里面，不但再次带领我们回顾以色列人他们盖圣殿的原因，重建圣殿的原因，也让我们看见他们还在这里，还在这里，因为他们相信，他们没有放弃上帝的心意，仍然深深的根基在他们的心里面。这段经文也让我们来思想，当我们人生在面对许多的难题，甚至我们等了一段很长的时间，甚至我们觉得已经没有机会，没有盼望了，或者是我们就像这传道书所说的，我快跑了，我想办法去战胜了，我得到很多的聪明智慧，但是我好像还等不到，甚至我觉得我不是那个跑很快的，我是跑很慢的，我是那个缺乏智慧的，我是那个比较反应比较慢的。然而我好像也没有遇到这样的一个机会。可是今天在这段经文却给我们一个不同的眼光，是若是这是出于上帝的心意，虽然在人现在来看是还没有得到，甚至我们就算有这些能力，我们也未必能够得到，然而仍然掌握在这位日光之上的主的手中。他说的话，接下来我们会继续看到他的应许，接下来我们会继续来领受。重点是，我们有在上帝的同在里吗？我们相信在上帝的同在里面，若是出于上帝心意的，我所等待、寻求、努力的，我有一天要经历上帝应许应验在我身上。我们一起来祷告。主，我们感谢你，谢谢你带领我们来到你面前。我们真是要说，在我们人生当中，许多我们等待已久却还没有等到的，很多时候让我们对你失去了信心，失去了盼望，甚至是对自己有很大的挫折跟失落。然而主，你却用你的话语来支持，来支撑，来背负我们，如同耶稣基督背负我们的软弱、罪恶，甚至为我们死，为我们复活，让我们看见没有任何的事物能够阻挡你的心意。活着或者是死亡，也没有办法阻挡你的心意。你的心意是要人领受到你那个完全永恒的爱，在我们每一天的生活里面。恳求主你帮助我们，在今天听到迦南之声的弟兄姐妹，在面对那个等待已久却还未等到的，努力已久却还没看到结果的，盼望已久却仍然还在盼望的，主啊，你的心意是告诉我们，我们还在这当中，我们还在这里，我们仍然相信，我们没有放弃，而且主你为我们预备那最好的时机。
谢谢你的恩典，谢谢你的爱，也谢谢你帮助我们再次来思考，我们的信仰不是结果论，也不仅是结果论，更多的是在每一个过程当中经历你对此时此刻我们所在的地方，我们所经历的事情，让我们能够从中反省、反思、反馈，看见你美好的心意。也求主你赏赐你那信实不改变的信心，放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使我们继续来盼望，继续来相信，甚至我们在这当中继续来经历。我们向你献上感谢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很高兴跟你一起分享迦南之声。在今天的分享当中，我们看见是一群还没有放弃，并且仍然相信上帝话语一定会实现、会应验的以色列人们。而我们在哪里呢？愿我们今天就在上帝的同在里面，一起来经历。那等待的，我们会遇见最好的时机。我是世谦牧师，我们明天见。